养生茶、决明子绿茶。原料：决明子炒熟5克，绿茶3克。制作方法：将决明子放入杯中，绿茶放入杯中，加入沸水约300毫升。用法：饭后或半空腹饮用。功效：清肝明目，利水通便。适用于夜盲症、结膜炎、青光眼、高血压等症。轻松自制养生茶，祝您保健强身、养颜美容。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。